阿哥出街了，运动会第四季的总冠军即将在下一刻就有可能产生了，专心球阿哥，要拿一个总冠军怎么这么困难？那一方面又觉得我没有对不起自己，我也觉得我也自己觉得自己成长蛮多。决定全民运动会第四季总冠军谁？决战的第三轮比赛开始。不用想那么多。爽一下，帅一下哦！韩俊伦起手，出界就飞韩俊伦在这一次的两车都贴近了，没事，加油！加油！好，好，中间哦，一样哦。加油，往前走，加油！往前走，帅哥。手下就赢了。张嘉诚起脚，他的双掌齐出，太冲了！来，反正的第二点 ，Lucky 啊，在前面的两轮都有进球。门将依旧是小豹燕慈玉，卡提这一次又是真的吗？是的，一样身体靠左边，是的，这一次换到右边，是的，好完整的门外。这个起脚，阿娇，你手下很打击，加油，今天很臭。好，队的第四点全一位，他是在今天的第一次的出赛踢球。加油！收进去，收进去，收进去。这一脚虽然踢起来了，但是被莱比给扑出来。教练，起步！好的，加油加油！来，好。前面四点踢完，蓝队是1-0的领先，而现在蓝队的第五点取得了，许德伟要是踢进的话，蓝队将提前获胜，红队第五点连踢都没得踢了。老梅，加油！许德伟这一踢会不会成为冠军的一踢呢？徐德伟起脚，好，你是谁吗？好，来，可以的。
我爱你，真的。老大，我爱你，真的。你们坐一下，中间啊，球中间哦。好，我爱大家，谢谢。就可以了，谢谢。球中间 OK。不要有压力，专心在球上就好。OK， 加油。红队的第五点科目加。进入到黄金进球区，没有可以进的话，蓝队就要拿下总冠军了。陈明佳非常感谢徐坤球的协助。阿哥，阿哥，中间啊！运动会第四季的总冠军即将在下一刻就有可能产生了。专心球，阿哥。球专心，这个进球成功，来自我们全体运动员第四季总冠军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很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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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事，没事，辛苦了各位，辛苦了大家，好爱你们哦。来，不要抬起头来，抬起头来。很棒哦，大家，大家很棒啊！小哥，很棒，很棒。帅帅帅！结束了，没事，好吧，真的没事。你们真的表现得很棒，又输了，就是，哇，要拿一个总冠军怎么这么困难？真的好难哦，会觉得自己到底能力。还要再进步多少才有办法赢得这个总冠军？就觉得，当然一方面觉得自己很受伤很难过，那一方面又觉得我没有对不起自己，我也觉得我自己觉得自己成长蛮多的。我没有想到我可以走到现在啊，说真的，就很自责。但是当下其实踢完。我只有一个念头，就是结束了。我身边的队友，我真的觉得很对不起他们。最后那一下，我还是没有把我的责任扛起来。总冠军战呢，三战两胜制，蓝队呢是以2-1拿下了全明星运动会第四季的总冠军，进入了4连霸，延续了蓝队王朝。恭喜篮球队的领队总冠军奖杯。军是蓝队，延续了蓝。